华晨宇寸头造型曝光，下巴尖和从前模样大不同，粉丝表示像帅和尚。近日，歌手华晨宇在社交平台晒出自己的寸头造型，并戏称自己剃了头以后要改名叫石晨宇了。有粉丝看后表现华晨宇有点帅和尚的感觉了。华晨宇的自拍下巴很尖，和以前的样子有很大不同。在寸头之前，华晨宇还有一段时间是贴头皮的短发造型，不久便剃了寸头。在此之前，华晨宇还挑战了长发造型，在后脑勺留出很长的头发，这种发型也被称为鲻鱼头。华晨宇如今的造型很特别，形象也有了很大改变，这与许多人印象中的华晨宇有许多不同之处。华晨宇的惊喜对比展现了一些不同之处。